茶犬大黄把头埋进徐八怀里。来看看猛犬的教科书似的嗓音，蹭一蹭，抱一抱，亲一亲。在徐八身上涂满自己的味道。到初四，爱的气息不允许有处遗漏。谁让我是徐粑粑的大号情种？嘻嘻，有丢丢害羞了，我是个男狗了，瞅准机会再亲一口，差点对上去。徐粑，要不咱再来一口？谁能忍心拒绝一只主动献吻的狗子呢？索马犬，又金毛，新基地两大门神上线，一切妖魔鬼怪、奸邪小人，退退退！大金毛第一，看似波澜不惊。内心使者暗潮汹涌，知道我为啥屁股对着大黄吗？一个大猛男狗，撒娇粘人精，呸呸呸！